大家下午好，欢迎来到耶鲁北京中心。我们称这里为耶鲁大学在中国的家。我叫杨柳，是耶鲁北京中心传播工作的负责人。我知道今天有很多的耶鲁校友，我还是想为第一次来中心的朋友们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中心。有没有第一次来的？来举手示意我一下。我太好了，专门为你们介绍。耶鲁北京中心成立于2014年10月27号，是耶鲁大学在纽黑文这个校区之外设立的唯一一个实体中心。在这8年来，耶鲁北京中心一直秉持着耶鲁大学追求光明与真理的使命，致力于促进思想领袖的交流和对话。就像我们今天聚在这里举办的这一场专场的纪念活动，纪念耶鲁大学历史学斯特林讲席。我特别提到一下，就是斯特林讲席是耶鲁大学最顶级的讲席的荣休教授史景迁先生。史景迁先生的学术和著作可以说影响了中国历史的研究长达半个多世纪，而且我相信这样的研究这样的影响力还会一直持续下去。我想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小互动，有没有人能够跟我分享一下史景迁先生的著作哪一本对你们印象最深，告诉我书名就行，有吗？追寻现代中国，曹寅与康熙现在摆在这桌子上呢，还有王室之死，对，而且对，没错，就是那本。而且不仅如此，耶鲁大学里的课堂上也经常能看到史景迁教授为本科生和研究生上课的身影。而且他培养了一波又一波耶鲁的学子们，不仅是中国人，而且是来自全世界各地的学生们，能够对中国历史、对中国文化有更深入的了解。这也是为什么耶鲁大学在史景迁教授的官方的讣告当中特别提到，中国的网民们一经听到史景迁先生去世的消息之后，可以说引发了就是一波又一波的这种思念怀念的这种思潮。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今天特别举办了这一场和耶鲁北京校友会、耶鲁国际联盟一起举办的这一场专场活动，能够邀请线上和线下的耶鲁校友能够分享一下大家在耶鲁史景迁先生的课上是什么样的，然后跟他私下交往的一些小故事。所以下面我就不多说了，让我们一起有请耶鲁北京校友会的主席 Helen 孙宇女士来为我们介绍本场活动以及线上和线下的嘉宾们。有请孙宇女士。谢谢杨柳，大家下午好。非常感谢大家的到来，也谢谢耶鲁北京中心和耶鲁国际联盟跟我们合办这次活动。我先简单介绍一下我们校友会。我们耶鲁北京校友会是1995年由耶鲁校友成立的志愿者组织，到目前已经有27年的历史了。我们的宗旨是服务于北京及周边地区的耶鲁校友和本地社区。一直以来，我们都组织了丰富多彩的活动给大家参加，而且我们的活动不只限校友参加，大多数也是对公众开放的。因为耶鲁的校训是真理与光明，真理是终身学习，追求个人卓越，光明是服务社会，给世界带来光明。我们办这场活动的缘起是去年年底的时候，在史景迁教授逝世的消息传来之后，很多他的学生通过各种各样的方式发文来纪念他，所以我们就想把大家召集起来，来做一个专题的活动，在这里我们一起来缅怀这位备受尊敬的杰出的汉学家。今天非常荣幸，我们请到了6位耶鲁校友来分享他们与史景迁教授的故事。然后他们是，然后我先介绍线上的，是耶鲁国际联盟主席 Kyle 王先生。然后 Kyle 是从西雅图拨过来参与我们的分享，这会儿西雅图已经是晚上10点半了。然后还有在深圳的我们哈尔滨工业大学深圳校区的副教授黄红宇女士。然后现场的嘉宾有丹福斯中国区总裁车威先生，
亚投行资深律师汪汀先生，还有羚羊小铺创始人 Chris Barton 先生，还有是富国银行北京分行董事高欢女士，欢迎各位嘉宾的到来。我们今天的那个活动流程是这样，就是先请 Kyle 来分享一下他跟教授的故事，因为他那个时间已经非常晚了。然后接着是其他嘉宾的一个 panel discussion， 最后开放出来给观众提问。在 Kyle 分享之前，我先简单介绍一下他的背景。他是1981年到1985年在耶鲁读的本科。 Kyle 是从小在北京出生长大，他是我们中国改革开放以来第一位从大陆考到耶鲁本科的学生，而且是在那个年代，在那个年代即使是国内的本科都非常难考，相当的不容易。他毕业之后有18年的时间在美国的各大公司做高管，后来的16年成立了自己的公司孵化和投资科技创业企业。Kyle 在耶鲁的时候，史景迁教授是他的论文指导教师。那下面我们请 Kyle 来给我们分享他跟史教授的故事，谢谢。 Hello Kyle， 能听到吗？ Hello, hello. I'm here, I'm here. Okay. Great to meet you. Hello everybody. And I have Helen's permission to use English. I want to apologize. The reasonI use English is that the memory that I have with Jonathan, the year I spent with him, was basically in the context of English. It's difficult for me to reprogram in Chinese and being accurate. So please forgive me. 我是可以说中文的，我可以下次再讲一说，所有东西都用中文说，但是这一次不得了。不好意思，我用英文讲了啊。So let me just say a little bit about how we met.1981, I landed in Yale, and just to give you a small story, today, my son is writing a history paper about my family history. Somehow his professor wanted him to do it. So he started to research everything. So he sent me an article published in Yale Daily News on January 26, 1982, about me arriving at Yale.There's nothing special, okay? Mm-hmm. Nothing special about me and this matter. It's just a normal student that came in, a Chinese kid. But what is funny thing is on that article, there's a big map of China. The big map of China, if you take a close look at that map of China, that is how Americans think the modern China is. That was a Qing Dynasty map. About 350-year-old map was completely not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So under that circumstance, I landed in Yale. Think about it, between these two peoples and two nations have such little understanding. Even at Yale, people use that map thinking this is where I come from. So clearly I was a little potato in Yale studying history, and Jonathan Spence at that point was the chairman of the history department. So why would he take me as mentee, right?I guess at that point, we both are very curious about each other because we really want to understand. I want to understand my new home, and he wants to understand this Chinese kid from mainland China, what's going on. So that's how we became a pair. So I will just quickly do three things take away from Jonathan Spence. All of you guys have much, much better personal story to tell about Jonathan Spence than me. I'm just a mentee, actually. I didn't even take his course. The first thing I learned from this master is the history moves from one stage to the next, always with the two opposing forces. Today is a breakaway from yesterday, but at the exact same time, it's also the extension of yesterday.It's always this push and pull, make the history very interesting, moving forward like that. So one thing I learned, that the historical spirit is like that. The second takeaway from learning from John was the historical context. Now, we can't use our judgment or our standard to judge historical figures, then comment it this way, that way. That's not fair. So I didn't know any of that. I learned from Jonathan.Then just imagine 500 years later, you don't want people to judge us using the 5th century later standard saying, you know, why do you do this, why do you do that? It's just not right.
So the final thing I learned from Jonathan was that you can't make history become a laundry list of kings and queens, events, or war, or something like that. That them praise them, just that's a history. That's propaganda. That's marketing. It's not really history. So he taught me to look at history in the way of the ecosystem, how the ecosystem was built. What is the underlying ideology, the movement, influence, even in a different country, a different area, connect to your story. You write the story in such a way so that a reader, when they read it, as if they're actually living through your story rather than just a mere observer. So those things are, I learned from connecting all the dots. Basically, that was it. So I was given 3 minutes. I think I used up all my 3 minutes. Later you have questions about Yale International Alliance, which I'm writing, or anything about the John personal things, I'll just jump in. Now I'm an audience. Thank you. Oh, thank you, Cal. 那就是下面我们其他的嘉宾先做开始 panel discussion， 那我们其他嘉宾先做一个自我介绍吧，那我从车威那边开始。下午好，今天非常荣幸啊，也带着一种特殊的心情来这里和大家一起缅怀这个 Jonathan Spence， 也算是我们的恩师那么我本人呢非常有幸在耶鲁念过上过一门他的这个 seminar， Problems in Modern Chinese History， 同时呢我跟 Jonathan 呢还有一点特殊的渊源，今天我太太也来了，因为我当时 Jonathan 需要我帮他做一个 research，就他正在做《太平天国》这本书，所以呢，后来呢，因为我刚到耶鲁吧，在美国是93年，当时功课也比较紧张，心情也比较紧张，所以呢，我就说我能不能让我太太来做这个事儿，她说可以，所以后来呢，我们还参与了这个事儿，而且呢，最后我们也非常感谢这个。因为我们在感恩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学了很多东西，而且呢真正从这个近距离跟这位大师有一些接触，而且呢最后在他书里致谢还把我们的名字放进去了，所以今天我很希望来下边跟大家做一些分享，谢谢。大家好，我是汪听，我是耶鲁法学院05届的毕业生，我呢，既不是史景迁的学生，也那个没有直接上过他的课，但是我是给他打过工，曾经想给他当他学生，没当成，但是他呢也给我有深深的影响。我的大概先说一下，我是在北京出生，小时候去美国，98年的时候我考大学被耶鲁录取了，录取以后呢，我就参加那个 Bulldog Days。去耶鲁去参观去，参观的时候那个，因为那时候在美国申请大学的话有一个权力反转这么一个概念，一开始你申请大学，大学录取你以后你可以再选，所以我去了以后呢，那个招生官呢还特别跟我说，哎呀，听你来了，你应该去听 Jonathan Spence 教授的这门课，哎，那个 Jonathan Spence 是谁我都不知道，哎，我去了以后呢，他呢就是首先他一个很大的时候，你们都知道吧，一个很大的时候那么多人，然后是欢迎这些 prospective students 来，欢迎你到耶鲁来，然后他就讲他那个课呀，就讲了梁思成先生为北京市的一个设想，他那时候梁思成说城墙啊要保留城墙上种上树变成公园，让北京城里的老百姓都可以抬头就能看见城墙的树，然后那个城里都修成平房，不要那修高楼，高楼都修在城外三里河那块儿。哎呀，我听了我觉得特别好。哎，小时候北京在美国那么多年，跟中国都没什么关系了。哎，然后事后呢，我就呢走到他跟前儿啊，我就说那个 Spence 教授，都不知道他叫史景迁。
我就说那个我现在有一个考虑，我现在被录取了，我想研究中国政治，就被国际关系，我被耶鲁也录取了，哈佛也录取了，你说我去哪儿啊？啊，然后他说呢，凡尔赛，他想了想，他说我觉得你还是应该去哈佛。然后我想他说那块儿他那块师资力量比较强，政治特别是政治系，哎，你要上好了以后呢，你到以后学法学历史啊，你可以到咱们耶鲁这儿来研究生当 grad student。 哎呦，这个我真没想到，这我真没想到，因为那个时候耶鲁呢跟哈佛挺较劲儿的，现在也挺较劲儿的，都是特别想就是提高他们的 yield 嘛，就把这些学生都拉过去，而且我想他应该可以多说耶鲁好啊，或者他最起码可以说耶鲁哈佛都挺好的，你自己看着办吧。嗯，他让我哈佛，所以通过这个经历呢，我就知道，后来我也考虑想啊，就是史景迁教授对学生啊，甚至说不是他的学生，对感兴趣这方面的学者还是很负责任的一个人。哎，然后待会儿我再说当助教的事儿，我就先说到这里。嗯，好，谢谢。That's incredible. 那个听，实际上法学院还是在我们耶鲁读的，虽然本科在哈佛啊。哎，大家好，我是 Chris Barton， 我是89年毕业的，我是耶鲁大学本科，第一次上 Spence 教授的课应该是85年或者86年，我现在忘了是第一年级还是第二年级，但是也是那个他最著名的那个 History of Modern China， 就是那个，然后就是非常的荣幸能来这个活动，非常有意义的。就是我相信他那个能这个刚才讲您讲的那个故事非常有意思，而且很像他。我觉得我这几天我们待会儿可以多讲哈，就是我自己上他的课，今天坐在这儿应该是跟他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我从美国这个加州南加州 Orange County。到了耶鲁之前，我看了那个就是耶鲁大学的 syllabus， 我就是说我看了一下，我说中文中国历史就是为什么会学这个，就是我是那是84年的时候，就我很好奇，我非常的好奇。然后到了耶鲁之后，耶鲁是一个就是非常就是支持学生不要马上做决定要学什么，他是很鼓励你用独立思考去想你觉得你对什么对最感兴趣呢。但是上了这个 Spence 教授的课，我相信任何人就是去过耶鲁，不管是本科学生还是这个硕士这个研究生什么的，你上过他的课一次之前和之后是有巨大的变化，而且是你是没有办法，就是哪怕你就听了一个小时他的课，他会改变你很多很多这个就是对中国的了解和这种感受。所以就是他对我相信他对哪怕只上了那一堂那节课，就是他的影响会非常非常大。所以我今天在中国我是做小动物救助，跟那个就是学术界没有什么关系，但是呢是应该是间接的，非常不能说直接的，但是影响非常大。所以谢谢谢谢 Chris。 对，这会儿跟 Chris 的羚羊小腹打一个广告， Chris 非常的伟大，他在北京做一个小动物就是猫啊流浪猫狗救助的这么一个工作，然后是收养了750只，是吧？750只流浪的猫狗，非常的不容易。我们回头有那种 Yale Service Day 的时候会去他们那边做服务。谢谢。哇，大家好，我叫高欢，高兴的高，喜欢的欢。那个北齐有一个神武帝也叫高欢，他的名字跟我是一样的，显然不是转世啊，因为我比他好一点。然后我是国际关系硕士毕业，然后去了美国富国银行。平时呢我特别喜欢探访历史古迹，
按照全国重点文物的这个清单一个个打卡过来。我觉得这可能和我当年在这个耶鲁上了这个史景迁教授和他的太太金安平教授的历史课有关。我也是大概是最了解那个上海人之一吧，我在北京人逛北京的。然后呢就说12月27号那个耶鲁北京中心的公众号转了我的一篇文章，是我自己公众号那时候为澎湃新闻写的，也是回忆那时候上课的经历，里面还有一些照片，包括我独家的狗仔队照片，大家有空也可以瞄一眼。然后谢谢有这个机会和大家分享一下，一起怀念一下我们亲爱的史景迁教授。谢谢高欢。然后还有线上的黄宏宇教授。大家好，我是黄宏宇，耶鲁大学07届东亚语言文学系的博士。在我入学之后呢，当然对跟所有的人一样，对史教授是慕名已久，所以呢就选修了他的 seminar， 和高欢在同一个班，研修课的名字呢是叫清代与民国。到现在我还记得非常的清楚那个第一课上的内容，可能待会可以再详细展开。另外呢就是这门课上完以后呢，史景迁教授可能在同学们里面我英文也不是特别好的，但是呢我可能是最系统的接受过中国就古代汉语和中国 语言文学历史这些比较系统的训练的，所以他就邀请我做他正在撰写的关于张岱的书的助教。那当然我也很荣幸的参与了这本书的这个撰写的过程。期间呢就是他和他的太太金安平教授呢经常邀请我去他们家的像感恩节啊这些的那个聚餐，所以呢我也有幸认识了他那些非常优秀的中国历史方面的学生，他们现在很多也成了美国的一些大学的教授，包括也有在韩国的。然后呢就是我自己呢的导师呢是孙康仪教授。那么史景迁教授、孙康仪教授呢，可以说他们的研究呢，点燃了我对地质晚期的这个叙事文学的一个热情。那我自己的博士论文呢，史景迁教授也是三位 readers 之一，所以呢，我跟他在学术上的关联还是比较多的。毕业以后呢，我在美国的西点军校和West Point 还有 Swarthmore College 教过一段时间的书，所以现在呢，我就回到中国。在哈尔滨工业大学深圳校区人文社会科学学院担任副教授，然后呢也做一些行政的工作，就是担任院长助理，主要是管理教学方面的。那我自己的研究兴趣呢主要是关于中国古代典籍的音译与跨文化传播。那好，我现在就讲这些，关于具体的那个我待会儿再说。谢谢。谢谢黄教授。那我们下面就是请各位嘉宾来分享一下你们跟史教授之间的故事，还有哪些故事是对你们来说印象深刻的。要不这次我们从线上开始吧，黄教授开始吧。好的。就是我刚才说了，在我选修史教授的那个清代与民国之前呢，对他是未见其人，早闻其名。那么上个世纪90年代的时候，我还在中国的大陆读书，我和高欢一样都是复旦大学毕业的。那我们读书的时候呢，就是经常会看一个就参考消息这种报纸，那上面呢就有一些对外国专家的观点摘编，其中经常见到的呢有两个名字，一个是那个傅高义，哈佛大学的，英文是 Ezra Bogle 是吧，他写过邓小平时代还有日本第一，在大陆的影响很大。另外一位呢就是史景迁。我当时当然对学术是完全没有入门的，我印象深刻的呢就是这个名字起得太好了，就是听上去完全不像一个西方人的汉名，很多西方人起的汉名什么以佛寺啊，就中文听起来是很古怪的。但是这个史景迁这个名字呢就特别的自然，然后也寓意也非常好。你可以说它是有双重意义，首先呢就是历史的场景是在不断的变迁的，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那第二层意思呢也可以说是作为一个历史学家，我是司马迁的一个敬仰者。
所以呢，我就想，哎，能够起这样名字的人肯定有高人在背后指点。后来我上了史先生的课以后呢，他就跟我说这个名字呢是他的业师房兆寅先生给他起的。那房兆寅先生呢是明清传记方面的一位专家，写过清代名人传略，对于史先生的影响也非常大。我想史先生后来的治学路数呢经常是通过这个传记来切入历史，这个方面呢也可以说是得自房兆寅先生的这个新传吧。那我上这个清代与民国的这个课的时候呢，就是包括高欢啊，我们都是二十几个学生环绕着一个长方的桌子而坐。那每次上课之前呢，史先生是要求我们看大概三篇研究论文，一般都是这个中国历史这个研究方面的经典或者前沿的成果。我注意到很有趣的一点，就是说他上课从来不用他自己的那个著作，他的那个他写书的那个路数跟我们平常比较熟悉的这种主流范式的那个论著是不太一样的。但是他让我们看的呢都是这个主流范式的这种，就是说不是叙事体，而是这种论说体，按照主题来分类的。我记得第一课呢就是一个非常宏观历史学的主题，就是讲清代的民族关系的。那他让我们看的两篇论文我印象很深，第一篇就是那个何炳帝写的清代在中国历史上的重要性，然后第二篇就是那个叫 Evelyn Brodsky 汉名叫做罗有芝的那位教授写的一个完全唱反调的一个论文，就是再论清代在中国历史上的重要性。里面其实两个人争论的焦点就是说清王朝能够统治中国近300年，这个主要的原因何炳帝认为是汉化，那个罗有芝认为不是这样的，而是因为清朝能够在不同的地区采取不同的文化政策，这样能够把不同的民族呢统一起来。那我们不是这个历史研究方面的专家，但是呢就是通过这样一种读书和研讨呢，我们就知道史先生的用意就是让我们不要接受一个既定的观点，而是真理呢是在这种辩论当中越辩越明的。而且这个话题本身呢就是涉及中国人的这种文化认同和身份建构，这也是史先生自己研究的一个焦点。包括我看他的那个第一本著作曹寅与康熙好像也是很研究很关注这样一个话题的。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我上那个研讨课的时候，其实我的英语，我也不是英语系的，我的英语听说能力并不怎么利索，所以上课的时候我就是想提一个问题，就是关于那个清朝的萨满教的，但是说了几遍我就不知道这个词儿用英文应该怎么说，所以上课就卡壳了，就说了三遍大家都不知道我在问什么。后来我就很窘迫，这时候史先生就很快的他就辨别出来，他说Are you talking about the shamanism? 他就很快的能知道我说的萨满教就是 shamanism、就是这个通古斯语里面把那个巫师称为萨满，那么汉语里的萨满教就是由此而来的。我就觉得史先生啊，这个事儿能够听歌识弦，他对这个语言的感知能力是非常敏锐的。那你看他的书，他对中西关系交流很关注嘛，那这个方面他的这个语言能力就起了很大的作用。那我先讲这些，谢谢。谢谢黄教授。那我们线下的嘉宾还从车威开始吧。我就想跟大家分享几个非常具体的故事。我觉得可能好多上过他的课都有这个同感。一个是这个他非常的开放，我上了这个 seminar 的课，好像这个刚才这个黄老师已经提到了，就是虽然有布置的一些让你 required reading， 但是最后实际上在这个讨论的过程当中，他好像更喜欢听到每一个人的故事，就是说跟你自己的故事，比如说我们的家庭，他就我在这个在这些讨论的过程当中联系到我们家里的，比如说我们家里跟雅礼的渊源，而且呢谈到这个太平天国的一些故事。因为我父亲是这个当年是郑天挺的，也是清史专家的学生，然后他就特别感兴趣，这个是我印象比较深的一个特点吧，这个大概大家都有同感，还有一个呢就是他的这个
非常的认真仔细。我们一篇这个paper 我们吭哧了半年半个月，然后呢这个他呢非常快的就第二天有时候就给你这个反就给你反馈回来了。而且呢非常让我们吃惊的，每次这个他的那个改的那些评语啊，密密麻麻的，而且确实是让你受益匪浅。所以我这是对我印象非常深的几点。所以呢后来呢我就觉得这些特点对于我来说，后来就给我留下非常深的印象。而且呢对于我后来的职业生涯因为我后来做的都是跟这个做 communication 跟这个企业的一些公关啊什么有关系，所以后来我就发现我在这个对这种文字的这种精益求精，就从他那儿还有一些画面感，另外呢还有一些怎么样去讲故事，我觉得这个是对我印象是非常深的。那么我这个我先跟大家分享这一点吧。谢谢车位蒙听。所以我从哈佛毕业以后，我到耶鲁法学院上学的时候，我就去又拜访 Professor Spence 申请前，我说哎呀，我这个听了您的话以后，我到那个学校跟这些教授都学习了关于中国方方面面的政治、经济、社会学、人类学等等的。那个他说那好啊，你给我当助教吧。哎，就是那个 historical 应该是 history 316B。哎，就是那个春天的时候有一个大的 lecture， 有四五百人吧，应该是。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在 Wolseley Hall。哎，一个礼拜呢两堂 lecture， 然后有一堂 section， 因为有四五百学生，他呢把那个 lecture 分成 section 一个礼拜有一次。有那么因为他需要助教挺 teaching fellows 挺多的，所以我们大概有八个人吧。每次他讲完课以后就带我们到他的办公室好像是在 TD 吧，旁边的一个 residential college 里面专门给他设置了一个比较大的有沙发什么的，我们就坐那然后再讨论一遍呢怎样当助教。哎，他跟学生说呢，我的 lecture 你可以不上，你可以旷课，但是 section 你一定要去，而且要我们这些 section leader 都呢 take attendance。哎，所以我呢我以前没当过老师啊，我就问他，因为我在哈佛的时候知道呢，我就问第一个问题，我就说史教授，咱们这个课的打分啊是不是按照 curve 来 grade， 就是一个班，我那时候一个班有二十学生，我有两个班有四十多学生，是不是呢按照 distribution curve 来给几个 A 几个 B。 因为我在哈佛的时候呢，这个呢是一个比较普遍的一种 grading 方式，然后导致呢整个这个班上的氛围都有一定的竞争意识，一个班只能有三个 A 五个 A 减几个 B 加，哎，大家都争着那什么，所以哈佛本科生给这个他们的课有一个 rating system， 其中有一个指数就是 competitive atmosphere， 是一到五，五是最那什么的，一是那什么，我就问他这一点。然后史教授觉得挺 surprise， 说我这块没有这个要求，你看你学生学得好，有些班好学生多呀，你该给多少分给多少分，哎，咱就看学习好不好，咱们不用说呢互相比互相竞争。然后他说不过如果你要是想给一个人呢65或者低于65的半及格不及格的分，你得经过我的批准。感觉就跟以前那个皇帝，谁要斩首一个人的话，皇帝亲自批准，他就不希望我们滥用我们这个助教啊，滥用我们的权利给这个本科生那个那什么，哎迫害他们。所以所以我就哦，我说那这课好教啊，是不是？那个我上来就跟我那学生说，你们就好好学啊，那个咱们不用攀比怎么着。第二呢，那个课得写 paper。没写 paper， 写 paper 呢，我呢，就问
Professor Spence， 我说咱们这个 paper 呢，它除了就是这个，这个 textbook in search of modern China 这个 textbook 以外，还有一个 reading companion。reading companion 里面有些一手材料，需要学生们挑几个一手材料，针对一个 theme 写一个 paper。然后我来自哈佛呢，我们那块的 paper 都得是有一些 analytical framework。哈佛那块比较死一些，都是，所以我就问 Spence， 我就说啊。你想让我们这 paper 写成一个讲故事叙述性的 narrative 呢，还是讲一个有一个 analytical 的有一个 argument， 建立一个框架攻击另外一个，因为哈佛那块都是建立框架然后互相攻击，然后呢框架推翻了以后或者修改了然后怎么样。他想了想，他说我挺喜欢 narrative 的，让学生们就讲这个故事吧，他们把这个材料里面的信息吸取了以后，咱就讲故事就行了，不需要那个啊，不需要搞那些其他的框框架架的东西了，哎，哦，还是挺那个，还是挺不错的。然后第三方面呢，他就想让学生们呢，啊，用这个 section 的机会呢，把这历史更通过其他的方式来体验一下，就是说，阅读有些问题 ，lecture 有些问题，咱们讨论一下。但是有些其他的活动，所以呢，我们而且助教可以自由发挥，就是组织一些不同种的 discussion， 所以。而他呢还会呢抽查助教的 section， 他会有时候会呢来，所以我们那次他来，我记得他那次来看我那个班呢，就是那时候要北伐了，国民党共产党把学生分成两组，然后来讨论呢他们的不同的策略是什么，像两个党先自己内部先讨论一下，我们是争取这个，我们是反帝国主义的，争取这个民族资本家，这个传统的绅士，还有这个工人、农民级，然后互相在辩论。哎，那个有这么一个活动，他参加了，他就在那儿，那个坐在后面，他也不那什么，有些时候他也当做一个扮演成一个学生，哎，举手问问题，哎，然后后来我才知道，就金延平那个他太太呀。跟我说，哎呦，有一天那个史景迁下课回来说，哎呦，今天我那个课特别热闹，特别有趣，就是讲这国共这个辩论这个 activity， 哎，就给我留下很深的印象。我当时就是本科，我毕业论文也是 Spence 教授就是。作为导师，但是我我先讲那个作为一个本科学生第一次上他的那个就是他 introduction to Chinese history course， 就是我现在应该是 Woolsey Hall 是吧，还是特别大的一个那个 lecture hall 对吧，就是我第一个印象是我是有点像一个演唱会这么大的一个场面，然后呢我是离他大概有200米，二十就特别远，我在上面，因为是那些课都是很多学生都想上，然后那个我永远的印象，一说起这个 Spence 教授，我就想他，就是我找到了一个照片，就是他能够，他的声音是非常好听，但是不是很大，不会觉得是像那种很多专业的讲座的人会控制这个音量，他总是觉得是有点听不清，不是听不见，但是这刚好在那个坎儿上，他是把你吸引过来，所以你能想，而且那个时候我们还没有笔记本电脑，就是基本上就是没有，所以我现在回想起来，我的天，那么多学生，就是最多是有四五百吗？更多吧，然后呢，他。700有吧，他就是他的音量是保持在，如果你网上可以看他后来有录的一些，就是参加一些活动，他讲那个历史，一个是他的节奏非常的稳，就是然后呢他会不时的在关注这个学生的状态，然后呢有时候也会有一点互动什么的，然后我当时就觉得是这个人真的是太了不起了，因为其他的那个时候有很多也是特别受欢迎的这个教授，尤其历史，光在历史课里面有好几个，我当年就是我是85年到89年，但是他是应该是就是最受欢迎的，然后呢就是
我当时记得他会拿一个，因为我从来没有近距离看过，就有时候一手拿一张纸，然后就觉得是有时候是几，我感觉是这个肯定是手写的吧，就是然后呢他拿这张纸，然后呢他讲的是讲课的时候是就很难描述，就是非常的就是你觉得他好像能够让时间慢下来，就只能用这样的一个，因为他的速度他的节奏不是很快，但是会一个小时一个半小时之内就是能够讲很多，让你就觉得哎呦太有意思了。我现在他讲完课之后你是有一种要回去读书的欲望，如果你讲课之前没有读该读的这个文章什么的，就是你想回去读。然后呢我觉得真的是这个事，我现在想起来，因为我有了现在大家上课都带着笔记本啊，还有手机什么的，我不知道现在这个一个在大学里头讲课应该是有挑战，但是呢就是然后我还想说就是就这几天他去世之后，我看了网上的英文和中文的对他的对他的回忆，让我非常感动。我这个是跟他学术可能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呢也有一点关系的。我在中国20年，这是第一次啊，我看到一个就有名的美国人，也算是中国的一个跟中国很有密切的关系的一个人物，就是中外网上社会媒体的对他的回忆和这种感受是可以说基本上是一致的。这个是我们上他的课的时候不可能想得到，我们不会想这个，但是因为我不是一个中国人，所以我读他的书都是读这个英文版本，但是我知道在位的很多朋友是看过他的中文，我就没有，我是就是二十那消息应该是几号出来的，他25号走的，对，然后所以我就觉得是真的特别了不起，所以我现在也特别感兴趣，希望我不知道有什么方式受过他影响的学生们，包括像我这样只是一个普通的本科学生，我后来没有当那个学术这种职业的人什么的，如果有一个方法可以互相认识的话，我觉得应该很有意思，因为他真的是一个就是不一般的人。然后呢我给金安平教授，我不认识，但是我给他写了一个 email 是吧，然后我后来我在写的时候就是会有很多人写，然后呢我给他讲的意思是说，我就我提到一个，就是最近几天也听到一个消息，你会听到很多故事是学生当年70年代80年代给他写一封信，这个时候还没有被录取，不像你这个情况，他是这个，他还没有申请，就是那个给他写信说我在考虑这个申请那个耶鲁大学，不管是本科也好还是这个还是研究院，然后是给他写一封信。你那个时候能想象给一个当时已经有名的教授写一封信会很紧张。然后呢我听到的特别多的故事，我相信会有很多很多类似的，包括中国的学生和美国的学生都会回信，像当时没有像 email 那么方便，他就是会给他们回信鼓励他们，你有时间的时候可以来 New Haven 去找我，就是了解一下我什么像你这种经验。我觉得这样的人也我能，就是当时他那么忙，那么多学生，就是他的压力应该多大，但是他一直保持这种对学生，任何学生，只是一个普通的本科学生，或者这种就是像您这样的情况，就是这个要当那个将来要当他的这个 TA， 就是那个 TA 什么的，就是所以我觉得是真的是他走了之后才知道这么多有关他的这种，就是他是什么样的一个人，非常了不起，这个。谢谢，我补充一下，因为昨天晚上我跟一个斯坦福的校友在聊天，然后他是在新华社工作，本来今天下午他也要来的，但是要加班，但是他也给我讲了，他说他虽然不是耶鲁的校友，也没上过史景迁教授的课，但是说他特别喜欢历史，他看那个追寻现代中国完了，然后就给史教授发邮件，然后指出了里面的然后几个问题，他要讨论的问题，然后那个
就史教授还给他回信了，完了再更新的一版，最新现在中国里面上面还写了他的名字，说这个更正的一个地方，他觉得非常骄傲，还把那个当时最新的一版那个书上面有他名字的照片拍下来，然后发给我。嗯，哦，对，我再讲一句，我怕忘了，就是现在都没有提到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非常非常重要的问题。这个 Jonathan Spence 先生，这个史景迁是一个非常帅的男人，特别像香康纳利。对，当时上他的课，他又是那么厉害的一个学者，但是他长得特别的帅。然后呢，很多人说他长得像那个 Sean Connery 那个演员，但是在我影响里面，我那个时候觉得是，哎呦，他比 Sean Connery 要帅很多。我觉得有点像那个歌手那个 Sting 差不多吧，就是那个，所以就是这个事我有点服气，但是我必须得提到。好的，我那时候国际关系我们有那个要求一定要上历史课，那我承认我其实是为了偷懒去，我想我中国人嘛，上中国历史肯定很容易，就先选了一个清末历史跨步从 China， 结果一过去真的是颠覆了我对历史课的这个概念。因为之前我们中学上的历史课不都是几几年发生了什么事，一个战役，一个会议，一个改革，它有什么历史意义，然后考试的时候你这几条都必须默出来，然后我背书又很差，所以挺讨厌历史课的。然后上了Spence 的课呢，我发现首先要做好多 reading， 对我是一个挑战，但也算是个锻炼吧。然后很多讨论，就像刚才宏宇说的，就讨论到最后也没有一个结果，到底这件历史应该怎么判断它。但事后我想，这可能就是真正的一个历史本来的面目，不同的人不同的角度，不同的立场，对他看法是不一样的，然后事后对他的解读也出于不同的目的，也都是不一样，这可能更符合现实的样子。然后我再讲一些八卦吧，这个因为前面大家都讲了很多学术。因为第二学期呢，我就上了这个金安平老师的课，是清代的思想史。他的课上倒有布置一个 reading， 是 Treason by the Book， 就是雍正王朝的大义绝迷录的这个清代的文字狱。我没想到这本 reading 这么好看，是一个侦探小说或者是一个悬疑，那个情节非常狗血，非常曲折，但是呢现在你看看呢还是有一点，也是心有戚戚吧。反正非常推荐大家去看这样的书。然后呢我们最后一堂课是要讨论我们的论文提纲，然后金安平老师就请我们去他家，我们就很高兴，哎呀，可以到史教授家里去了。然后他到那边，大家先在他的书房里讨论。他们家是很洋气，但又很有书卷气的样子。那个史教授呢，还有他家的小狗带着我们先参观他们的花园。他们有小桥，有流水，还有亭子，还有树，然后水里还有鸭子。然后他们跟我们说，他们每天早上还要一块儿在那儿散步，那个风雨无阻的，我们觉得这个很恩爱，很令人羡慕。然后他们讨论了半天，那时候说实话我已经听不进去了，就等着有饭吃。那个金老师那个 cooking skill 也非常的好。那讨论完孔子这些很高深的东西之后呢，我们和史教授还有他们女儿还有同学们一块儿吃饭。吃完饭之后呢，史教授再开车一个个把我们送回家。那时候我是住在 Helen Hadley Hall， 是那个研究生的宿舍。我还问他，你认识那儿吗？他说认识。他说他读书的时候还 date 过那边的一个姑娘。然后我想嗯。然后后来还讲到什么陀思妥耶夫斯基啊，我说哎呀，我很喜欢 Crime and Punishment， 罪与罚，还有什么卡拉马佐夫兄弟。他说哎呀，这是我本科时候最喜欢的小说了。我心里也觉得很得意的。这些是一些读书时候的八卦。然后毕业以后呢，我因为也没有立刻找到工作，所以还在校园里面打工啊，听讲座什么的，有时候晃来晃去，还看到他在校园里，所以打打招呼。有一次看到他在一个长椅上面看书，这个一幕景色很好，我就把它拍下来印出来，放到他那个系里的那个信箱里面，跟他下面写 From Paparazzi Juan。然后他觉得我蛮好玩的，还给我回 email 什么的。那时候工作也不好找，我已经有点病急乱投医了，虽然我只是一个硕士毕业IR， 跟那个历史也没什么关系，我还硬着头皮我说你能帮我找个工作吗？给他发 email， 他说哎呀，这个我帮你看看，不过他说我在这种
就是 industry 的这个 connection 已经没有什么了，主要都是学界，那学界必须要博士嘛，我这种学历不够的也没什么用。但是我觉得但是我觉得他就是他人特别好，所以就是知道他没有就知道之前我就从那个 Yale 的王芳老师那边听说他身体也是不大好，其实他年纪也蛮大了，但是真正的听到他在那一天去世的时候，我真的是很难过的，然后早上看了我还是哭了。不过想想他被那么多人所纪念所怀念，不光是一个重要的学者，而是一个特别好的人，特别好的老师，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难以做到的。好的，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分享。那个我再问最后一个问题，然后就开放出来给大家提问。就是刚才我们嘉宾也说了，然后 Spence 教授的课都是500人700人在耶鲁特别受欢迎，然后很多人也说Spence 教授是我们耶鲁历史上最受欢迎的教授之一。就是我想请各位嘉宾来谈一谈你们是怎么理解这句话的，就为什么说 Spence 教授是耶鲁历史上最受欢迎的教授。那从这边说吧，高欢。最受欢迎的怎么说呢，我觉得我其实我上的是一个研究生的小课，才十几个人，那时候我没有看出来他那么受欢迎，后来我才知道哇，几百个人的课受欢迎。所以我可能更多的能谈一下就是他对我的个人影响，因为我相信他如果对我们每个人都有这么深的影响，他对每一个人影响都那么深，的确是说明他这个受欢迎是非常非常有道理的吧。就是说除了他刚才我说了他改变了我对那个历史还有这个现实的看法，知道这个都是一个有很多角度，所以不能扣个大帽子，不能武断，不能被洗脑，就是从不同的角度，因为历史是一个可以被不同的 interpret 的一个物体吧。然后除了他的这个课上了，我上了一节吧，一次吧，然后我另外一共看了五六本他的书，其中有四本很有趣的都是跟中西方交流有关的。那个有一个是 To Change China 改变中国，还有 The Chinese Great Continent 大汉之国，还有这两本都是讲西方人士从明代以来西方人士如何试图改变中国，或者是他们对那个中国的这个想象。另外两本一个是 The Question of Who 是胡若望的疑问吧，是讲清朝的时候一个中国的天主教徒到法国去的一个匪夷所思的经历。还有我正在看的那个利玛窦的记忆宫殿，是讲那个明末的耶稣会的教士，他在中国他学习中国文化来打入用教记忆术的方式来打入中国的士大夫阶层来进行传教的这个目的。那我就非常喜欢这些中西文化交流的这个内容，因为它是从史实出发来客观的描述，有许多很 nuance 就是微妙的东西在里面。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他的书是很多叙事，讲很多个人的故事，细节非常充分，看着就像小说啊看电影这样的感觉。这样他用一种非常吸引人的方式向西方的读者介绍了中国的历史，但对于我一个中国人，我是觉得哎，这个书非常的好看。然后呢我平时去这些历史文化历史古迹的时候，我也会忍不住就会站在那边，我就会想古时候跟我一样的人也在这里，然后接下去他又到了什么地方去。比如说这个利玛窦，他的北京那个宣武门的教堂是他新建的，那儿还有一个他的像。然后他的墓呢又很有趣的在北京市委党校的校园里面，你也可以偷偷的混进去看一下的。同时呢在上海的徐家汇有利玛窦的好朋友徐光启的墓，还有徐家汇的天主教堂，你就会把这些事情都联系起来。就是说历史不光是一个宏大的叙事，而是很多具体的人他们做出的方式。然后还有什么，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就是说他那个书有许多细节和历史背景，我们平时在历史书普通历史书上面肯定不会提到，而且你也不会去想到这些问题，但其实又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在明朝利玛窦的时代，他们如果要寄一封信到那个欧洲，从中国寄信到欧洲再收到回信一共要花六七年的时间。
那为了防止这个信丢了，还要一式两份，一份走西班牙的航船，一份走葡萄牙的航船，以防万一嘛。然后但是因为这么长的时间过去了，信寄到的时候已经物是人非。然后利玛窦他有一次听说他爸爸已经去世了，他很伤心，又过了好几年听说他爸没死，他赶紧就写信给他爸爸。过了三年以后，他那封信到了意大利，但那时候他爸爸真死了。所以就是说他就等于这也是个人间惨剧。这个就是说这其实就是那个时候事情发展的速度跟我们现在什么发个短信微信一下子就过去了完全不一样。那这种沟通的速度也是和事物发展的速度是相关的，如果按照现在的速度可能这个历史的进程可能也不一样了。那古时候这些人其实在那样的历史条件下他们做的这个努力也是特别的比我们现在要厉害多了。你看这利玛窦这么辛苦，还有那个六次东渡日本的传播佛法的鉴真和尚，所以从这一点也可以看出就是他们都是的努力都是很令人感动的。就这些可能不太学术但是就是蛮有趣的点也是 Spence 教授给我们带来的思考和这个增加的见识吧。好，那个问题 sorry yeah 我上大学的时候那个他那个Search for Modern China 还没有出版，对，我是我毕业之后出版。我们在上大学的时候看我回忆一下，就是 The Question of Who， 这是中文是若望的疑问，就是作为一个就是一本历史书嘛，就是他后来开始起的这些书的名字都特别有趣，很有吸引力。然后我们都觉得一方面是觉得他对历史的这种就是怎么说嘛，就是首先他写的书的名字和这种这个切入点是非常的酷，非常的有意思，会觉得是如果是以我昨天想，其实这个不是特别客观的一句话，但是呢我后来想，如果是要把他的几本书写成电影的话，拍成电影的话，我觉得应该是科恩兄弟，知道吗？应该是类似科恩兄弟这样的导演才能导得好，就是因为他确实颠覆了很多人对写历史的这种方式，而且他也应该是一个半个小说家吧。我觉得他因为他最早是应该是有往这个方向走，他写诗什么，所以我觉得他会用他的书的吸引力是摆在那儿，是他可以用一个文学家或者一个小说家的这种技巧去把你带到这个任何的这个年代。所以然后他的讲座的方式和风格也一样，也比较像，所以就是但是你要说你说有一个讲中国历史或者任何历史的一个课，一个而且是一个 introductory course 能变得那么受欢迎的话，真的不容易。而且我觉得也是当年就七八十年代它整个就是中国和就是外面的就是关系都在变化非常的快，就是我觉得他真的起到了一个特别重要的这个角色。因为是通过他，你就光说那个他写的一些书，他写了14本，好像是14本书吧，就是然后他的讲座是那影响了太多的人，而且是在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候，就是所以我觉得很多人是也是就对如果任何人我相信在耶鲁大学说我对中国感兴趣或者我不了解中国，我相信他的朋友或者同学第一句话就说啊，那你一定要上 Spence 的课，他肯定是这种。所以就是而且当时在耶鲁大学当年我是80年代就是那个上他的课就是有名的有吸引力的这个教授也不少，就是我昨天正在回忆我自己是学历史的，我刚开始是学英国文学，我是因为 Spence 教授还有 John Boswell
还有就是 David Montgomery 一些 你想想Jonathan Spence 是中国历史John Boswell 是 Medieval Europe 就是David Montgomery 是 Labor History 就是劳动历史就一听这些就是现在你要说的话会觉得哎，是不是比较冷门的但是这些教授的课都是爆满了所以没有永远有人站着永远就是所以就是他在耶鲁大学就是那么受欢迎的 他是在一个很多有这种比较有名的很有吸引力的这种甚至有粉丝的那种状态的一些教授里面的最受欢迎的所以就是他也对刚才介绍的时候说 Professor Spence 是耶鲁的 Sterling Professor 这个 Sterling Professor 是我理解是耶鲁给他这个学校里面必须得在自己领域方面是世界顶尖的教授才封为 Sterling Professor 所以 Sterling Professor 并不是很多好像也就六个还是八个呀整个耶鲁各个学院里面所以很多学生觉得哎，我要上耶鲁的话也得上一门 Sterling Professor 的课大师嘛刚才我也说 Professor Spence 这课呢他那什么呀给分的话呢他没有 distribution 不是 graded on a curve 大家没有这个低分的风险竞争氛围比较那什么一些然后那个哎，我不知道你们那 graduate seminar 是不是有这个grading curve 呀好像也没有吧哎我反正我那个给了三分之二学生都给了 A 哎反正我那班、哎、严重比较严重的 inflation 但是大家挺努力的呀后来我想想表现都不错哎呀我后来又问了一个法学院同学他是本科的他就说哎呀你看中国历史那么长而且中国历史里写历史的呢有一个很丰富的传统，就写历史的传统，就司法鉴等，再加上这么多这个西方史学界条条框框的也挺多的，所以其实是一个很庞大的内容，但是很丰富。但是对于一个西方人来讲呢，也是很难切入。那个 Spence 呢，他就把这个过程变得很容易，就是往往就是。就跟利玛窦是建立了一个 memory palace 然后让你参观一下从某一个人的角度、哎、把那个过程呢经受一遍、哎、把当时他的周围他的考虑的一些事项、哎、就挺容易挺活的这个方法我觉得还是挺不错他的那时候就说大多数我的这些本科生啊都不是学历史的不是历史专业他们有可能是学 computer science engineering 其他的他们有可能在耶鲁只上一门历史课只上一门中国历史中国有关中国的课所以咱这方面呢元素都给他一些然后让他有这个对历史的理解和那个分析方法所以我这些综合方面我觉得上他课还是挺那性价比很高很高我想还是回到就是说我认识的作为一个人的一个 Jonathan Spence 我觉得可能还原一个人跟他最后能够帮助我们还原历史我觉得这个是息息相关的那么我刚才提到我也有幸上了一门课也去过他们家那个我也知道Jonathan Spence 不仅学问做得好家具也做得好他是像我们的这邻居的一个大叔一样他可以把做一个非常漂亮的一家具他们家的家具你知道的是他做的你都不知道然后那个然后这个是一个事再一个作为一个个人我觉得他是一个真的一个 gentleman 他能够有真正有同理心就是说我们跟他接触的这个过程当中我跟我太太都有同感每一次来比如我们在斯特林见他约好了他绝对守时你可以看到这个斯特林 library 有一线光过来他会顺着那个光就是非常有光环的一个非常帅的一个人但是又是非常有内涵的而且跟你谈任何问题就是我们包括我们这个 research 我们帮着做主要是我太太做但是我后来都帮着看文字最后他去交差那么中间呢也有几次是一起去见 Spence
就发现他做这个学问的这个过程当中，他是确实是有人说他像一个这个史学界的一个福尔摩斯。我们他给你一堆这个题目，我们给他做完了以后，他会很快的筛选出来哪些是有用的，而且下一步让他你去接着帮我去做。他实际上是快，为了快，但是他看得很清楚哪些是有用的，他马上就会去，他自己会去深入的研究。那么这也是我最近也看了好多的回忆文章里边讲到他说他是一个摘这个食蘑菇的人，而且他是一个确实是一个高手。他在这个森林里边，他能够看到这个地方可能是藏了很多非常棒的蘑菇，而且他有时候靠这个RA， 有时候就是他自己，他可以很快的筛选出来。那么第二步呢，他能够去这个还有 cooking skill 也必须特别好，所以他能够把这些东西真正能够能够把这个还原历史。那么所以我的理解为什么会那么 popular， 我倒是翻过来说，我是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同理心，而且能够有同情心，对任何人都非常尊敬，对历史也非常的敬畏。所以他对史实，他不是他会讲故事，但是人家他是说无字无根迹，他每一个地方都有出处的。所以呢，他能够在有一种人之常情，他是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gentleman， 所以他能够跟我们每一个人他都会能够有这种 empathy， 设身处地的就跟我们打平常人打交道，就感受到这一点。我觉得他对每一个历史人物也是这样子，所以呢，他能够有一种超越时空的这种同理心去看这个历史事件和问题，而不是用今天的人的眼光简单的去看。所以他不管是王氏也好，张岱也好，曹寅也好，还是胡若望，甚至是像康熙、洪秀全，他都能够站在人家的位置上来讲故事。所以这个时候他讲的故事就是一个非常鲜活的历史，而不是冷冷冰冰的我们过去学的历史，而是遥远的。所以我想每一次那么帅的一个教授站在那儿，然后呢又有那么好的性价比啊，这个是另外的话，然后呢更多是我觉得更多还是他的这个内在的有一种吸引力。作为一个人，我觉得就但我觉得起码我觉得包括小女孩去了很酷啊，这么一个教授很帅、啊、很帅很帅。所以这是我的，但我首先就说，而且呢我再echo 一下 Chris 刚才讲的，就说为什么我们在今天，而且我们在疫情期间，我们叫乌卡世界，乌卡就说是非常不确定的世界，而且呢就是说这个社会那么撕裂的这么一个，不管是在大洋的彼岸还是在这边都非常撕裂的一个这个时间点上，这么一位教授，而且是讲一些本来是很 boring 的历史，我们那么多人在怀念他。我想这个当年大概耶鲁的这些本科生都不太傻，所以他一定是很 popular 的课，是我的理解。谢谢。谢谢这位。那我们线上的黄教授也请您那个讲一下您的观点。跟大家交流很有意思啊，就是说那个 Jonathan 长得像 Sean Connolly， 这个已经是一个老梗了，但是我没有想到今天盛赞他长得帅的都是男生，我以为主要是女生比较关注这个。我记得在他们家做客的时候我就问过他这个事儿，然后Professor Spence 就先是抿了一小口酒，然后就把我引到他家的冰箱面前，让我看上面贴着一张像，那照片呢其实就是肖恩康纳里的一个剧照。然后他就好像慢条斯理的说，哦，他比我大6岁，出生在苏格兰，是爱丁堡还是哪儿吧，就是他自己是那个伦敦附近出生的吧，
就是在英国人看来，that's a big deal， 对吧？就是非常不一样的，就是苏格兰出生和那个英国出生的，而且就是从外形上看，其实像康纳里比他要就是健，就是壮健很多吧。那个 Professor Spence 是那种比较清徐型的那种长相。更有趣的是，我在他们家还见到了他的两个儿子中的一个印，然后我看到印，我就说。哦，你怎么看他这么熟啊？好像在电影里面见过你。他就说是啊，很多人都这么说。他也长了一张明星脸。他长得像谁呢？他长得像那个 Psycho 演那个 Hitchcock 的那个 Psycho， 就是那个惊魂记的那个男主角，Anthony Perkins。所以他们家挺有意思的。刚才大家讲了很多，他为什么就是最受欢迎的教授之一。然后我非常的认同大家讲的那些点。那我从自己的切入呢，就是我做他那个张岱那本书的研究助理。其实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过程，当然就是作为学生能够赚到钱，这是个好事，对吧？而且他说我做得很好，后来还给我加薪了，从18元每小时加到了22元每小时，对于一个穷学生来说还是一个很好的。但是更重要的是呢，是在这个参与的这个过程中呢，你可以看到一本书是怎么样诞生的。那钱钟书说你其实吃鸡蛋就好了，你不用管那个鸡是怎么把这个蛋下出来的。但你其实看这个鸡怎么样把这个蛋下出来的过程，那对你自己去将来怎么样有一个 output 会有帮助的，对吧？所以就说我帮他做的事情呢，首先就是说他写的很多东西都是有出处的，那他这个出处呢是要求我去核实的。比如说他写的一些关于张岱的那些活动，他就把那个张岱的什么日记拿出来让我在里面去查，就一定要把那个日期和事件都对上。那你就可以看他对这些史料的来源，他是一个非常严谨的态度。第二个呢，就是他对史料呢有一个发掘，就是比如说像张岱吧，其实我们在中国的都知道张岱，对吧？很有名的一个文学家，就是明清的那个小品文的一个代表作家。但实际上呢，我觉得他作为一个史学家的意义，可能那个 Spence 教授是我不知道是不是最早发掘出来的，但是肯定是他有一个就是把他的那个史学家的价值给发掘出来的。那张岱呢，在明亡以后隐居四明山。那他呢，一个是继续完成他的那个名史，他的那个私人的那个名史叫做《石桂书》。另外呢，他就觉得明亡以后呢，其实已经改变了你为明代作史的意义。就是所有的东西都必须放在这个明亡的这个背景里去重新思考。所以呢，他又写了一个《石桂书后记》，主要就是明末就明清交替之际的那些各种非常壮烈的、非常悲惨的各种人物的一个群像。那Jonathan 让我做的事情呢，就是包括《石桂书》里面关于那些皇帝的，《史记》里面有就是《太史公约》，那么张岱写的里面也有，他作为一个史家，对于每一章都有一个评论。那么就是一个是关于就是明朝为什么会亡，他把那个张岱对于崇祯皇帝的一个评价，还有呢，《石桂书后记》里面那些一个是明亡之后那个明朝那些有些人做了那个忠臣义士移民，有些人呢就是做了那个汉奸二臣各种各样的人都有。那么就是张岱呢都把他们进行了分类，然后都有一个评论。那所有的就是这些评论呢，我都是由我翻译成那个英文以后然后他看了以后呢，就是最后我看了他那个书以后呢，我就知道他这个真是一个做研究真是一个披沙沥金的过程。就是最后其实真正保留进了他的书里的呢并不是很多，但是呢都是那个非常精华的，而且在他看来就是说对于这个一个是研究这个人物，还有这个人物与时代怎么样发生一个关系，非常关键的一些段落。另外呢，就是我觉得，就是我给他看，就是我翻译的这些部分的时候呢，我觉得他一边看呢，就会有一些反应。比如说我，就是翻译的一段，就是关于讲，这个明代那些大盗，就是李自成啊、张献忠啊。
就是一般认为正是因为他们才灭亡了这个明朝嘛。那么张岱就那个评论，我还特意把我的那个就是当时做的那些东西给找出来了。我这里我念一段吧。就是张岱对于这个李自成啊、张献忠啊这些人的评论啊。他说就是那个其实明朝的那个军事力量并不弱，当时呢那个他们的剿匪也取得了一些成绩，但是呢最后却让这个匪患越演越烈，最后就是搞的那个亡国崇祯皇帝自杀。为什么会这样呢？主要是这个明朝的这个军事力量呢它不是很集中的，它是非常分散的，大家各管各的，所以就没有在这个全国的意义上统一起来。然后他这里有一段他说， While the front door was resisting tigers, wolves took advantage to break into the back door. The bandits' surrender and the promise to redeem themselves by service were not sincere. Their wolfy voice changed, yet their vulturine eyes remained untamed. 就是说他们那个像豺狼一样的声音可能改变了，但是他们像那个旧鹰一样的眼睛看上去还是桀骜不驯。他们就是对于明王朝他是一个假投降啊，真心就是马上就会反叛的这种。然后就是当读到这样的文字的时候，我就看到 Jonathan 的那个眼睛里都好像有小星星在闪耀，他就特别喜欢这样的文字啊，就是对那个历史他有一个比较感性的认识。我想在这一点上他和张岱是有很多共通之处的。另外我还想提到的一点呢，就是看他的书，我就注意到就是我看的这个张岱这个书是中文的，然后他每一章都有一个标题，每个标题是七个字吧，然后我就看他下面还有那个中文的英文的那个原文，就是第一章是人生之乐，乐无穷，那英文是 Circles of Pleasure， 第二章是科举，功名一场空，那英文的原文呢是 charting the way， 然后最后一章是记住时贵传后世，那么英文呢是 reclaiming the past， 就是它这个小标题都是非常讲究的，差不多都是这种三个字的。这个其实非常像那个就是我也比较喜欢读的一个英文杂志，那个 Economist 经济学人好像也是这样的，就是里好像很多这种 subtitles 都是三个字或者四个词，非常简洁的能够把那一章的内容给点出来。这个其实是很要一个文字功力的。从这个方面我就觉得Jonathan 他其实呢可能是这种他继承了一个这种英国这种散文流变的传统吧。像我们知道那个英国的像政界的 Winston Churchill， 还有哲学界的那个Bertrand Russell 罗素，这些人都不是专业的文学家，但是他们最后都获得了诺贝尔文学奖。那么他就是只有这样一个英语的散文，这样一个他们对这种文字非常的讲究，写出来的文字呢就是有一种魔力能够吸引那个大众。所以呢 Jonathan 的意义我觉得呢，一方面是让西方了解中国，包括在座很多可能本来对中国不太了解的人上了他的课以后呢就后来会从事跟中国有关的事业，他展现了一个世界图景中的中国，中国的一个独特性，一个多面性，还有呢就跟世界的关联性。但是对于我们这些来自中国的学生来说呢，他也让我们中国人从他者的角度呢更加了解了自己的文化。其实呢他展示了一个中国文化的一个世界性。所以呢就包括我看他的那个就是什么关于改变中国 Changing China， 就是讲中国的杨顾问的那本书，里面就是有关于那个 Yale China 还有那个胡美这些人来到中国创办湘雅医院这些事情。就是我自己是湖南长沙长大的，但是看他的书我才了解这样一段中美交流的关系史。所以呢我觉得他的书在今天就是这个刚才大家也讲到了这个中美对抗啊这个去全球化的这样一种背景下呢，看他的书其实不光是看历史，还有很大的就是现实意义。好，我就讲这些，谢谢大家。谢谢黄教授，也谢谢各位嘉宾的精彩分享。下面是观众提问时间，大家有什么问题要问嘉宾，我们线下的还有线上的都可以举手提问。有问题吗？我也是那个国际关系和商科的校友，然后我想问一个小问题，就是各位校友其实是来自于不同的行业，比如说有银行业或者是创业，然后科技业，
然后呢，今天我们在这个时间讨论一个历史话题，但是历史其实在当今是一个比较冷门的学科，并不是高分志愿者所要去的地方。那我的问题其实是，那我们觉得这个历史，尤其是史景迁这个教授，对您在您的职业领域或者是个人生活造成的最大的影响是什么，让您能够在毕业多年以后依然在怀念历史这门课或者是这个教授，所以请想咨询一下这个问题。我来给你回答这个问题。我是学历史的，但是我第一个工作呢是在华尔街的，跟历史有关吗？基本上没有关系。但是那个在华尔街里边的，我没有做这个 trading 啊，或者是这个 corporate finance。I was a headhunter. I was hiring CEOs, so I was interviewing CEOs, hiring the senior management for investment banks. 这个公司的这个创始人呢，也是一个耶鲁校友，是1953年毕业。他的孩子是我这在耶鲁 Senior Society 的 brother sisters, so we're together. 然后我到这公司里以后才发现高层全是学历史。为什么都学历史跑到华尔街里边去猎头去了？所以说当时我也很奇怪，我说这个东西能用上吗？学历史是非常非常非常就是 insightful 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你是学的人，你学的人的这个 spirit 和他的这个personality， 像你们刚才讲那些非常非常棒这些故事，我是惨了，因为我跟 Jonathan 这个认识时候是40年以前的事了，到现在很多东西记不住了。我们只是做一些这 commercial history. I wrote about Rockefeller's family's funding the economics courses in China. 在那个时候以前呢，中国是没有经济学这个学科的，没有的。在1920年的时候，1919年的时候呢，这是 Jonathan Spence 帮我选这个科去做，然后我就找到，通过我在这个华尔街的公司找到 Rockefeller 本人，到 Rockefeller 家，还在他家住了一个夏天，然后做这个第一手材料的研究。所以说这些历史的东西跟你商业上实际上你就是搞的是人呢，在政治上你也是搞的是人呢，对不对？商业和政治上你不能够分开的呀。所以说历史是很重要的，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我就讲了，就我自个儿的经验是这样的。好，谢谢 Kyle。 还有其他嘉宾有补充吗？首先历史就是讲故事嘛，按照 Spence 的说法就是 narrative。 你给别人这讲故事这个功能很在很多行业都需要的，像法律的话，我们得重述一个案件曾经发生的过程，得把这个故事有这故事有不同的讲的方式，是不是？刚才 Kyle 说的特别好啊，这个你学习这个有这个历史的学习方法研究方法对很多很多方面都很重要。今天我看的 Wall Street Journal 就讲什么呢？现在美国那个通货膨胀已经达到1982年以来最高点了，不是吗？7%多。所以大家呢都在研究呢1980几年1982、1981、1979年那个时候美联储的政策，那个时候股票市场的情况动荡，那个时候人们在那个环境下怎么调整他们的理财投资商业安排。所以啊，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现象，因为以前不是读史可见今嘛，是不是？咱们这活了这么久不能白活，这为什么中国历史有上下五千年，有正史有野史呢？反复在吸取教训嘛，非常有意义。真的是博古通今。换个问题吧，我们就问。好，这个同学。我的问题，我是一个这个历史爱好者吧，然后今天那个在这个场合，那个对史先生这一块我也从各个方面了解的比较多。我比较感兴趣的还是这个历史来由历史研究历史还原真相这个问题。因为从我读这个，就是我是从国内这个
学历史长大的，然后在海外也了解过这个西方这个历史学者是怎么做，他做出他们的这个历史。我是比较感兴趣，就是中西方的这个历史上的这个交流，对这个历史的这个研究方法。从史先生他的这个作品来看呢，他主要还是从这个比较微观的、比较细节的、比较从个人的这个角度来看待这个历史这个问题。这个我去了这个西方读这个历史方面的书，还是感觉比较震撼比较大的，而且会改变就是我对这个历史的一种看法。我的问题呢，就是如果是从这个史先生他的这个研究历史的角度，我比较感兴趣，就是说他为什么选择这些人，就是他选择的这些人物为什么不是这个历史的这个大人物，而是从一些比较这个他感兴趣的像这个曹寅啊、王氏啊这些小的人物开始着手，然后看这个大的这个历史观。然后就是从他这个角度，我不知道对这个中国的这个史学者有没有这个比较深的一个影响。因为从我的这个理解，好像在中西方这个历史方面的我们的这个研究方法呀，还有这个立场判断完全是不一样的。另外呢，我是比较感兴趣，就是因为我们也在那个也有读过这个历史，就是去请教过史先生，如果是从史先生的角度，他推荐的一些这个历史书给我们得到一些科普性的启发是什么样的书。这块因为这个在座的各位这个耶鲁的学长跟史先生有过比较多的交往，这些方面能不能举一些例子，谢谢。黄教授，您看这个问题回答一下吗？这个很有意思啊，就是史先生呢为什么要选那些历史人物作为他的主要研究对象？其实他的研究对象里面不光是有这种小人物，也是有大人物的。他的第一本书是《曹寅与康熙》，不要只看曹寅，不是还有康熙吗？然后他还写过那个康熙皇帝的自画像，还有雍正的《大义觉迷录》，这些其实都是写那个清朝历史上叱咤风云的几位皇帝。我想他对中国历史的兴趣就是从清朝开始的，尤其是像清朝这样一个其实人口非常小的一个，又是从东北这样一个边缘的省份忽然崛起的这样一个，他为什么能够就是在那么短的时间内就是占领中国，然后还维持了差不多300年的统治，就对他来说是一个近乎奇迹的东西。那么从这样的好奇心出发呢，他对清史发生了兴趣。我觉得他关注那些人，其实他既看那些宏大的叙述，但是他也比较关注那个历史叙述的缝隙。就说清朝历史的话，他并不是只是去看那个官方的正史，还包括这些民间撰写的历史，就包括我刚才说的张岱他写的那个私家的那种历史《石贵书》和《石贵书后记》。当然这个后来就是通过某些方式，他也把他的那个他的历史也被那个撰写这个地方史的人就是也借用过去了，但是他的那个总的来说他写的东西还是一个非常个人化的。那我觉得就是研究历史可以有不同的角度吧。那作为Professor Spence 来说，他是一种他的那个治学的特点还是就是说非常富于人文性的。那就是包括他开始的治学路数就从那个房兆银先生还有杜连哲先生就是他们写那个清代名人传略的，所以他治史的特点我觉得就是一个以传系史还有新史建构的这样一个问题。那英国的浪漫主义诗人那个威廉布莱克他说过，一沙见世界，一花窥天堂，手心握无限，须臾纳永恒。那我觉得Professor Spence 呢他也是看研究历史的时候他也很喜欢呢是透过一个或者是一组，就是包括刚才说那个杨顾问，那其实不是一个个人的传记而是一个类传，他是透过这样一个或者一组鲜活的生命，透过他们的功业和失败，透过他们的才华和怪癖，透过他们对于这种时代潮流的一个迎合或者反抗来窥看更加宏观的世界。那但是这些生命呢它也不是随便选取的，那他们都活在呢一个接一个的非常有意味的细节里面。
啊，他活在呢他们自己非常独特的人性、人情和这种社会关系的这样独一无二当中。那正是在这些生命故事的流淌当中呢，我们才能够意识到他们个人在历史长河中的那些生命的意义。就比如说曹寅与康熙这本书，曹寅其实不是就是一个也没就是一个包衣出身的，对吧？那个社会地位也不是很高，做官官阶也不是很高，但是呢他很独特，因为他的那个是他的孙子还是就是是曹雪芹嘛，写了《红楼梦》嘛，对吧？然后那个我想他写这个曹寅和康熙的关系呢，就看起来是一个很小的话题，但是你能够从中看到一个更加宏大的主题，就是康熙皇帝怎么样想能够成为满汉以及多元这样一个多元民族的共主，这个其实是需要一个很大的一个统治的艺术的。那他就是从那个皇帝和包衣这样一个特殊的阶层的角度去切入的。那我觉得看了这个书以后，可能过了很多年我还能够记起中间的提到的很多的细节啊、场景啊，或者刚才车威说的那个画面感啊这些东西。但是如果你看那种其他的历史书，有时候看着就是觉得那个好像你了解了很多很多的那个主线啊，但是过了很久你可能还反而印象没有那个更加鲜明。再作为一个外行补充一下，谈一下我看他的书的感受，就是平时我们觉得历史就是有各种或者学到都是历史有各种必然性，发展到现在都是必然的，但事实上你看那个史景迁的书，发现许多的个人而且事物的发展有许多的偶然性，可能一封信没送到或者送到了，也许这历史就改变了，所以这时候你就会有另一种角度看，也许我们这个历史是正好这样发生了，也可能有其他的 alternative 在另外一个平行宇宙了。所以说他是把这些个人或者那个社会的横截，当时那个社会的横截面展现给我们看，来补充我们现在学到的那个大的历史，所以我觉得这两者互相补充都是挺好的，或者告诉你还有另外一个版本的历史你也可以思考一下，这也是对我来说是觉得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嗯，我们布置作业的时候他呢特别是写文章的时候他就挺注重 themes 的，他没有一个框架，但是他对某些历史的一些概念一些个 theme 和 concept 呢他感兴趣，所以比如说像 Change China 那本书里面他就挑选了几个不同的人，有一个医生，有一个传教士，有一个商人，就是他们这些洋人呢去中国，他们的经历，通过这些不同人的经历呢可以体现到当时的一些或者当时不同时间阶段的一些那个一些经历的一些事情跟当时社会的一些互动。特别印象比较深的我记得就是有一个就是共产国际从苏联派到广州参加那个帮助国民党和共产党做那个打造黄埔军校党建的这么一个人的那个鲍罗廷啊，我说好像是不是应该是包廷吧，是不是？哎，包廷那部分包罗廷记得那个就写的挺生动的，对那个从包罗廷的角度呢把当时那个党的建设呢哎就那什么了、哎、因为那天我去那个北大红楼参观，那个北大红楼现在有56间呢都变成党史了，全都是整个这个过程里面有客串了几个共产国际的人出现，但是对他们交代都不是很清楚，所以看完了以后我一头雾水。后来我想起包罗廷了，就哦，他们估计是跟那个包罗廷是一个那什么的，通过那一点就可以顺下来了。哎，所以我觉得 Spence 他不认为历史啊是一个从一个角度能可以交代清楚的，整个中国历史应该是比如说是司马迁或者陈寿就写的就是历史了，他是很多很多人的经历。那是结合起来的，所以他刻意呢避免打造一些框架。嗯，我也是非学者的这个观点哈，我再补充一个，实际上就是后来我也理解为什么史景迁这个教授最后对中国史他要还原中国史的这个最后他的评语我印象很深的一句话，就是说实际上最后当我们对中国的了解越多多元多样性越模糊，实际上最后会越接近历史的真相，可能他也是带着这样一种方法论在接近历史，然后呢也帮助我们走进了历史，中国的历史。 Interesting. 非常感谢。大家好，
我既不是耶鲁的校友，也不是这个研究历史的，但是可以说是史教授的一个读者吧，普通读者。如果史景迁如果是一个很主流的一个史学家，可能我是像我这样普通读者是接触不到他的，因为他是做研究的。但刚好他就是很会写故事，但这样的研究者在美国的史学主流是怎么评价的？因为我27号其实转了那篇文章，我不知道是不是高欢写的，就那篇文章，我自己的评价是说，好像我的印象他并不是一个特别主流的史学家，所以我这一点希望就是各位嘉宾，包括黄教授，可不可以介绍一下？另外呢，就是其实在中国还有一位史学家，他不是这个专业出身吧，黄仁宇，对吧？他的著作其实也非常的影响中国人，看看我们自己，就是诸位愿不愿意评价一下，就这两个人的关系，或者他们怎么样比较他们两个人，可以吗？两个问题。黄教授，这个还是您来。好的。其实我不是历史学领域的，我是学那个文学的，但是我就勉为其难回答一下吧。我觉得 Professor Spence 呢，确实就是在美国可能历史界对他的评价呢，就是各有各的说法。但是他在2004年到2005年的时候，就是担任了美国历史学会的主席，所以大家总的来说对他的成就还是承认的。我觉得他就是说他的路数跟别人不太一样，但是呢，他很早就他是29岁拿到博士学位，然后是大概35岁、36岁就评上了正教授。然后呢，在40几岁的时候就评上了那个耶鲁的 Sterling 讲席教授。刚才已经说过了，可能就只有像 Harold Bloom 啊，这种级别的，可能在耶鲁只有可能20-30个人吧。就是耶鲁可能有我不知道是多少教授，反正可能就是10%几的人才能评上。所以呢，就是因为他的成果很多，他在治学的40几年里面出了14本书，大概每3年就出一本书，而且他的书那个像我觉得像曹寅与康熙啊，第二本书是改变中国啊，像这些书就是基本上还是比较就是虽然有他自己的特色，还是比较符合那个主流的那个路数的，所以他就能拿到 tenure， 然后拿到他的那个就是达到他的地位，然后到达他那个地位他那个段位了以后，其实就说你想怎么写都行了所以就是说他的那个风格可能是其他的学者也一般来讲比较难以复制的，因为你必须像他那样去多产。那个黄仁宇的话呢，其实他也蛮曲折的，他的那个是哪一年啊？那年是哪一年啊？就是 A Year of No Significance， 我忘了他写的是哪一年，就是万历15年，对，西历应该折换成哪一年？那本书其实写成以后呢，他自己在那个后记里面说，其实在美国是开始出版是到处碰壁的。你给那个高校出版社呢，他们说这个里面好像都在讲故事嘛，还有中间还有很多那种工会秘闻，就万历皇帝跟他的那个什么郑贵妃啊之间的那些故事，还有立储啊，就类似于这种什么工会秘史一样，这种好像你说作为学术出版社就不太对路数。然后他拿到那个你说他要去那种什么商业出版社出呢，人家又说你这个太学术了，又有注解啊什么都有的。最后呢，他是拿到了耶鲁大学出版社啊，为我们的母校感到骄傲吧。他们就慧眼识珠，看中这本书，然后出版了。然后这个书就是反响很好。后来呢，就是译成中文，在大陆出版以后，更是引起了轰动。当时包括北大的像钱理群啊，他们撰写文学史的时候呢，就学着那个黄仁宇的方式，就用了一个截断，就是一个历史的一个截断的一个切面的方式，就是把比如说把那个1949年那一年作为一个截断面来讲那些文学家呀，那些文学作品啊什么的，就是这成了一种研究的一种范式。但是像黄仁宇的这种，他其他的著作好像就影响就没有那么大了。那我觉得他这个呢，其实也是首先占有了丰富的史料，他是大量的读了那个明史的那个原始的档案，
然后呢就是也是从人物出发，它里面好像是七章吧，每一章就是讲一个有什么戚继光呀，先是万历皇帝，然后张居正啊，戚继光啊，这些人物。然后呢他最后呢其实他中间还是有一个核心观念呢，他就是觉得中国这种靠道德来管理来治国的这种是不行的，应该最后呢还是要归结为一个数字化的管理啊。他有这么一个观念贯穿在其中，因为但是他是用讲故事的叙述的方式讲出来的，所以大家听起来就觉得很生动，就是雅俗共赏吧，就是学术界和非学术界的人都能够接受。但是好像十几年前我看到读书上有一篇文章，就是说这个提倡数字化管理的这个教授自己却因为数字化管理呢被裁掉了，他是在 Michigan State University 还是哪儿？但是后来就是因为他们这个学这个历史大家觉得好像是不能给学校创收，也不能招到足够的学生，后来就是那个政府砍 budget 的时候就把他们这个砍掉了，他就失业了，中年失业，反正也蛮凄惨的，就是就是好像说他不说数字化管理吗，数字化管理结果就是说那你这个历史这些东西是不产生直接的社会效益的，那我们要他保留他干嘛呢，对吧。至于 Spence 和那个黄仁宇好像是有一些学术接触的，但是我还待查吧。但是他们之间确实是互相欣赏的， Spence 应该是就是讲过关于这个万历十五年的，他那个评价还是很高的。大家好，我是耶鲁法学院的这个研究生，然后现在是博士，然后因为我专业可能是法律史专业，所以有可能也就是接着刚才那位先生提问，我也想谈一些自己的感想吧，因为对黄仁宇先生和对史景迁先生我自己都比较有兴趣。然后刚才这个那位先生提到这一点，其实也是一个我自己特别感兴趣的一个问题，就是史景迁先生和黄仁宇先生其实在这个写作风格上我们看是很像的，但他们最后的这个人生遭际其实某种程度上他走到了两个非常不同的这么一个取向。然后这一头我觉得比较好玩一点，就从比如从史景迁先生的角度而言，从如果以现在历史学界的聘人标准而言，我觉得史景迁先生可能是很难拿到 Yale 的终身教职，如果以现在的学界评衡标准，第一就是说你要看他是不是现在会讲究你是不是大学出版社发表的，我们会看如果我们倒回头看史景迁教授发表很多是在我们讲的这个比较市场化这种出版社出版作品，这是第一个问题。然后那为什么史景迁先生最后还又能有这个名声，我觉得他某种程度上他可能是他的 teacher 这个身份比他 scholar 这个身份会要更重要，就是说他用 teacher 这种影响人，他带出一波特别极其优秀的弟子。然后但有趣的是这些弟子其实并不是在方法论层面在学史景迁先生，就我们看他一般我们讲史景迁先生前期的三大弟子一般会讲哈佛的欧立德，芝加哥的彭木兰，还有柯娇燕，但他们其实都在方法论上你会发现跟史景迁先生都没有任何相像，但他们的对于中国兴趣却都是通过史景迁先生以一种人格的这种方式把他们带到了中国历史这大门里，然后他们最后开始采用截然不同的方法，最后都成了史学一代大家。而有了这些弟子的这个衬托，就是史先生在学界这个地位就是不可撼动了，就一下子。当然另一方面我觉得也跟史先生他在 Yale 这个位置，我们讲美国高校里有上三旗哈耶普，他在这个位置他就注定他会在学界有这个影响力。那与之相比的黄仁宇先生，就刚才这个先生提就黄老师也提到嘛，黄仁宇先生其实一方面他第一本书是被耶鲁通过，但其实很巧合一点他第二本书也是被耶鲁毙掉，对，他的书他第二本书叫做中国并不神秘，这本书其实也是一个非常文学化的这么一种写作方式写的一本书。后来这本书被谁毙掉呢，就是被史景迁先生的导师的老公瑞沃秀，被瑞沃秀教授毙掉了。瑞沃秀教授就说你的这个写作方式不太符合学界的要求啊，所以就把这个书毙掉了。而这个毙掉后来是使得黄仁宇在这个学校裁员后他被解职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他的学界没有拿出第二本专著。所以在这一点上我就觉得就发现人生的这个岔口，就可能就是这两个人在某种程度上如此的相似，他们关注时代，一个关注明，一个关注清，都是从小人物着手，万历十五年也是从小人物着手，也不是从小人物，从个体的经历着手，史景迁先生也从个体经历着手，结果却是一个最后这个在去世之后这个
备受这个大家的怀念关注，然后另一个却是在晚年在快五十几岁的时候突然丢掉了工作或者怎么样。我觉得从这个角度上可能也反映出刚才忘一位嘉宾讲的这种历史的偶然性，就是史先生可能就是他恰好就在耶鲁这样一个位置，他在耶鲁遇到最优秀学生，他把这批学生带进了学界，带进了中国研究这样一个领域，然后这些学生未来的成就某种程度又巩固了他在耶鲁的地位和声誉，然后这种影响力使得他可以一种不太和学界常规写法方式这么生存的。但与之相对的像黄仁宇先生，他可能他是一个中国，他当过兵，然后一很大三十多岁去美国开始读博士，他没法像史先生这样一上来就在美国这么重要的一个高校找教，他只能在一个文理学院先教书，所以他遇到种种挫折，最后导致他可能以同样的一种历史写作方法，但最后却难以得到像史先生这么高的一个地位。我觉得这里头其实也反映一个历史的一个偶然性吧。谢谢。嗯，谢谢。那个时间我们也差不多了，所以说在现在就感谢现场还有线上各位嘉宾的分享，也感谢各位观众的到场。就是之前有一个影片《寻梦环游记》里面讲到，死亡不是生命的终点，遗忘才是。由我们在场的每一个人纪念 Professor Spence， 他将永远活在我们心中。谢谢大家，在此活动结束，谢谢。